嗨，大家好。刚刚呢，我在这条无名河边上结束了我前一段的骑行的分享。在这边呢，我就准备找路掉头回去，再去穿行一段亚运城里面的住宅区、商业街区等等。我来看一看这叫玉峰水闸，但我还是没有看到这条叫什么河呢。好了，也不去管它了，到时候我们查查地图就好。这边呢，看看有没有路可以回到马路上去。这边呢，应该到了一个住宅区的边上是给大家停放这种电单车、单车的地方，应该有路可以回到大路上去吧。整体感觉呢，就是亚运城这边还是没有后劲，没有进一步的进行整治。就现在看到的这些呢，应该很多年以前留下来的当年的一些设施，但现在呢，好像需要更多的管理我看到有很多的居民呢，就是从这个右侧小区里面有个门可以出来，所以大家的这些电单车就放在这里。那相信这条路呢是可以走得通的。我的右侧围墙里面应该是一个幼儿园，小孩子们的欢声笑语。看来这边呢，小学、幼儿园还有很多的跟居民生活相关的生活设施这种小店有不少。好的，换了一块电池既然来到了居民区呢，我们也来看看这些居民生活的一种状态。我现在这边推车行走的呢，就是一条小商业街虽然看它有些凌乱，但是呢，也是跟大家普通老百姓生活有关的，卖一些蔬菜、瓜果，还有一些早餐，包括一些烧腊等等这样的小店。但看上去呢，不是特别的整齐，好像也不是很成气候就有时候我们可以根据这些我们经过的商业街区，比方说城中村的、村里的，当然也有那些旧街道的，还有就是新建的社区等等都会有些不太一样但你大概呢也可以判断出这些老百姓的消费的层次和时尚的这种取向。所以我觉得逛逛这些老百姓的生活街区呢，是最近距离的贴近老百姓的生活。这边呢，看来已经形成了一些街区，
就还是有不少的这些商店啊，在马路的两侧。这让我感觉这边区域有点像以前经过的琶洲村呢，也是旧村改造的一个区域。右侧呢是广州足球俱乐部训练基地啊，就广州人还是比较热衷于室外的运动，尤其对于足球还是比较热爱的。我相信啊，当年很多这个年轻的家长愿意到这边来购房，居住在这边呢，应该是对他们的下一代在身体锻炼上面、体育运动上面有所期许。就大家还是希望小孩子能够活泼，能够多运动，能够健康成长。那我觉得这也是很多中国新一代这个人们的一种基本的诉求吧。所以跟他们的上一代只求吃饱饭，只求读好书，已经有些不太一样了。所以我觉得这个地方呢，愿望虽好啊，但是要真正实现他们的这种愿望呢，恐怕还差一些这种政府加大投入啊，培育这些体育的运动的这种氛围，还有这个市场。就这方面呢，我觉得应该还差一些，与亚运城呢有点不大相符。滨江公园在我的右侧啊，应该就是刚刚那条江延伸过来吧。我看到我的左侧呢是另外一个学校，应该也是一个小学吧，操场呢也是巨大，所以这个亚运城呢占地面积还是非常之大的。我已经骑着车转了10几20分钟了，应该完全没有转完。右侧又是一个幼儿园，我就觉得这边年轻人应该入住的比较多，所以呢，对这种教育，还有这种对小孩健康成长的设施，就会比较多一些啊。但是呢，因为毕竟来讲，这个亚运城呢也是广州的住宅的这个价格的洼地，在
现实来说，就是很多人呢就买不起在城区的这种房子，退而求其次，就来到了一片就给大家带来希望这样的一个居住区，所以这就使得呢，就很多家长、年轻的父母他们都是要到广州市区去上班赚钱，然后呢，他们的孩子呢就在这个地区受教育。对面呢，我看到有广州市铁一中学，他们应该也是个分校吧。就大家知道，广州市铁一中呢是名校啊，所以这些名校呢也是利用他们的名声，到处都在开这种分校。那么这种新的居住区呢，往往也是以这些名校作为卖点，就希望他们的小孩呢不要输在教育的起跑线上，就能够在这个教育这方面呢脱颖而出，来改变他们的父母，就是现在的年轻的父母们，他们难以改变的命运。我觉得中国人就是这样的一种思想吧。感觉呢，我已经来到了亚运城的外围了。我不知道这边还算不算亚运城的区域了，但是看到还是有很多的房子，环境也不错。那我们就从这边继续骑一段吧。现在呢，我是在亚运大道上骑行，但是我觉得骑着骑着就有点偏离了方向了。我们要找一条路转回亚运城去。看来左侧呢还是有一些工程没有完工，好像是新建的一条高架线吧。
在一座高架桥下，看到开阔的河面了。虽然这个河边并没有搞好，但是我们到河边去看一看吧。果然这边的路都没有修通，但也无妨就进来拐个弯而已。好，现在呢，我就在亚运大道的终点这里继续往前走。就感觉这片区域呢，应该是亚运城的外沿就是现在也在发展到了这边。这就是我刚刚在这个河边上站过的这条河道，我还不知道叫什么河但是这边倒是已经做好了一条绿道，在阴凉的树荫底下骑行，就感觉还是非常的舒适。这边已经有介绍海鸥岛了，应该过去离海鸥岛就很近了吧。好，我们继续往前走走。应该这边呢处于石楼镇了就亚运村这边呢，应该是介于石岐和石楼镇之间的，而石楼镇呢，就是离莲花山比较近边上的就是珠江的河道这边呢很多的介绍刚刚看到大岭村，都是我曾经去骑行过有不少的村庄，还有一些其他的名胜。现在我骑行的这段呢，是位于石楼镇的，沿着河边的一条绿道，跟其他地方有所不同，就它有它的一些乡土气味那同时呢，它也做得很不错的一条绿道，供大家呢在这边散步包括骑车。前方呢已经到了番禺莲花山港口附近了。
我觉得是歪打正着啊，就来到了这个河边这条绿道骑行呢，我感觉更加的舒畅啊。前面那座桥呢叫连港大桥啊。那现在我走这条马路呢，我不知道叫什么马路啊，是不是叫连港大道呢？这里叫丽江河12村段啊。介绍这条河呢，位于石楼12村，大概是这样的一条河道啊。现在呢，我推的车上连港大桥啊，是呈相似的一条桥。我前面看到莲花山上面的宝塔了，应该过了这边呢，就可以去到莲花山港。果然啊，从这边一直往前去呢，就可以去莲花山港。但今天呢，我就不想去那么远了，我就随便找一条道，往我来的时候骑行。我不知道这边能不能走得通啊，姑且走走看吧。骑行呢，就是这样啊，没有什么特别的目的地，但是呢，就希望能够去一些以前没有什么去过，或者很久没有去过又想去回味一下地方。那今天呢，就是借着搭乘地铁，就来到了我们以前不是经常来的地方，就这边的一个石楼镇。那就在这边呢，属于一个格格，走错路呢也无妨，掉转头就可以。
右侧呢就是我刚刚来的河冲边廊，应该呢会进行绿地化，进行河滨公园的建设，但现在呢都是围绿的状态。但是令人高兴的呢是看到前方有亚运大道的招牌，我就觉得应该没有错，是可以往回骑的一个地方。这条道呢纯粹就是一条汽车道，而且应该是扩展以前的一条便道吧，不是很适合骑行。那好在呢，相信这条路前面就是尽头了。就唯一的问题呢，只能是要跨过这座大桥了。刚刚在前面那个桥底下呢，我就走了一段河边的道路。那幸好呢，这条大道也是有给你留出骑行道的。好，现在已经来到了桥顶了。好，现在呢回到了亚运大道的正道上。前方一直去呢，就可以回到番禺石桥。但是呢，我今天想节省一下体力跑不了，还是去找回我今天来的安放站，在那边呢搭地铁回去啊。这条亚运大道呢，当年就是为了迎接在广州举办的亚运会特地建设的。当然，它也是连接到这个亚运城的一条主干道，当时建得非常的漂亮啊。但是呢，没过多少年，这边又开始修修补补，最终呢，又开始建设3号线的延长线，就是今天才刚开通的这条延长线。那么可以想象，这些年呢，这些路都被挖开，造成了非常大的这种灰尘，也给来往的车辆呢造成了很多的不便。但是在中国基本上就这样只要有一个工程开始了，它总会有结束的时候，不管拖的时间多久，过了很多年以后呢，这条马路又会恢复以前的模样，甚至会做得比以前更加的漂亮。那最终呢，大家也就忘了在等待的过程当中的痛苦。时间久了以后呢，大家对于以往的那种困惑也就忘得一干二净。
就这个城市呢，在很多的街区、很多的区域，每年都会因为很多重点工程的建设，就对这个马路、对老百姓的出行造成很大的影响。但是呢，它终究还是有完工的那一天，所以只要它提上议事日程，那它终究呢会给大家带来一些好的结果，更多的便利。就广州最近呢又在报批第4期的一个地铁工程了，就我不知道，大概是以10年为限吧，就是要建很多条地铁工程。那可以想象，这些地铁他们也有很多道路的改建、区块的这个更新等等，又将给某些区域的老百姓带来很多很多的不便。因为很多工程呢都是重叠的，第3期的地铁还没有建设完成，第4期呢就即将上马，这个过程呢是漫长的，所以有一些时段对于某些区域的人们呢是痛苦的。但是很多事情都是要从发展的眼光去看的，它有时候是惠及我们这一代，你只要活得够长，但更多的呢是惠及下一代。这对于再过1-2代人来讲，就今天的那种为了将来这些建设工程，到了那个时候呢，老百姓就会觉得是理所当然，大家一定会比现在的人呢得到更多的方便，更加快捷。我发现右侧这边呢又有了很多的新的建筑物，包括有一个商场、商业中心的雏形。这边呢还是在继续的发展。不知不觉呢，我已经在京珠高速线通过了。看来我刚刚提前一个路口就应该左拐才对。我们现在只能到前面去找一个路口往左拐去了。右侧呢就上广澳高速，就是京珠高速了。虽然这个3号线的延长线已经开通了，但是你可以看到这个亚运女大道中间的马路呢还没有恢复原状，这应该下面就是走地铁的吧。所以一个工程完成了，还是需要很长的时间，有很多事情要做。好，前面我已经看到红绿灯了，应该可以左拐了。
但是你看啊，右侧这么一大片地方，包括左侧马路对面，其实都是空地啊。这条地铁线呢，应该会带来沿线的很多的发展。从这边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个亚运大道中间的这个马路呢，要恢复成原状啊，还是有相当一段时间啊。好，我过到亚运大道这边呢，已经看到了海冲路站的地铁站了。其实从这个站也一样可以回到番禺广场。既然呢已经在亚运大道上见到了海冲路站，那我们就在这边下地铁去，节省一些时间啊，同时也去从这个新的车站里面经过一下。那今天呢，整个的骑行就到此结束，我们改日出行再见，谢谢大家的跟随和观赏，谢谢大家的关注和点赞，再见，拜拜。